当地时间12月9日中午，陈子涵与戴向宇在西班牙完婚。婚礼当天，一对新人身穿做工十分精美的大红色中式礼服，显得十分喜庆。两人对视时，眼角眉梢都是甜蜜爱意。婚礼过程中，戴向宇还手捧玫瑰单膝下跪，之后更是双手托举起新娘。为了迎娶新娘陈子涵，戴向宇完成了伴娘团提出的种种刁难挑战，最终抱得美人，更亲吻爱妻玉足，浓情互动羡煞旁人。不少网友看到二人结婚的照片，评论道：“喜欢陈子涵，平平淡淡才是最好的生活，祝永远幸福快乐下去，支持你们哦，加油！”李勇，你会不会？你是个人。